螃蟹。哎，正好有啊！前2天家里吃席剩的螃蟹冻冰箱里了。这个东西配什么？酸菜。那它就是什么？酸锅底儿。螃蟹和一点小虾干作为汤底，然后配上酸菜，配上羊肉卷儿。哎呀，再放点冻豆腐、粉条子。你先夹一块头子半肥半瘦的羊肉卷，蘸上麻酱，放到嘴里，嚼上一嚼。但是你觉得可能有点腻。接下来夹一块头子酸菜，那酸酸脆脆的，那个口感刚好化解了刚才的油腻。吃到最后，你来上一碗汤。此时的汤汇聚了所有食材的精华，一饮而尽呐！哎呦我的妈，从舌头尖儿暖到脚后跟儿。我一般是只用舌头尖儿。喝到最后，再来上一根脆里脆里、酸酸辣辣的小山椒，往嘴里那么一塞。为啥这么好吃？我俩中午就吃这个。冰淇淋。难道还有冰淇淋吗？有。今天说的不是普通的冰淇淋，是这种甜筒的冰淇淋，把它放进碗里，直接给它怼碎。有点条件的，得上点小奥利奥碎。你蒯一勺怎么蒯？既要带着这个蛋卷皮，又有带着冰淇淋，还有带着奥利奥碎。妈呀！但是我更爱吃哪一部分啊？这个尖儿。接下来这一口会很疯狂。哇！跟你说这个再配上啥？冻干草莓干放进去，还有一点点草莓的酸味儿，然后那个蓬松的口感混着这个奶油，真的很好吃。米线，这玩意儿肯定好吃啊！我们说的是那种东北正宗云南过桥米线。哎，对。重点是你怎么挑这个店，必须是那种小脏店，一进去有什么椒盐小桌，然后桌上有什么雀黑小店。对，这个雀黑小店很重要，说明什么？它是用石锅给你上的，对，烫黑了给那个店儿。米线上来之后，拿出他家小ตู้柜里那个黑红小碗，把米线盛进来，加点汤，加麻油，加辣椒，就吃的那个电线粗溜嘴的感觉。第一口一定要夹一块头子干豆腐。对呀，刚上来它还都是一团子给你放一起，对，就那一团子最好吃。对，接下来每碗米线里面都会送你2个鹌鹑蛋，你把那个汤吹一下，㧟一勺清汤，把鹌鹑蛋放到勺里搓碎，蛋黄融进那个汤里，这个时候喝上一口，汤里纯添加零天然的那个味儿，再混着鹌鹑蛋的那个蛋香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，受不了了，咱出去吃去。走吧。那个几个月，发家主吧，我们产生是产生，你在那也啥啥的。妈呀妈呀！